我们老了，我们死了之后怎么办嘞？那孩子的一个地方嘛，他这个孩子终身的一个批复。当时我们想乐头，我们是想这样的，因为这个园子占地20亩嘛，我们想是几个家庭抱团儿在一起来生活，就是说我们把这里面的制度啊各方面健全好，孩子也有内容，比如说养花多肉啊作为一个项目，到了一定的程度，那么我们比如说老了以后，那么新的家长又进来了，新的家长就可以接力这一块儿。又可以用这种模式来往推着前面走，就这样的。我是浩洋爸爸，在外面呢，一般的都是称呼都是按这样的这个称呼来喊的。我的名字基本上已经都忽略掉了。他是在2岁的时候，然后当时我在湖北的时候，我和他妈妈，首先是我觉得有点问题，后来我们觉得我们就在那个武汉儿童医院去检查的，但是也没确诊，但是医生那个当时我记得是一个很有权威的一个医生，一个女医生，她说你的孩子有问题。就是最终结果就是自闭症倾向，但是他的很多症状，包括我们了解这一块的，其实就是一个自闭症，而且是中重度的。跟他打招呼他也不理你，基本上就一个人在那儿手哗啦哗啦哗啦转，我觉得有这个问题就很大啊，反正我感觉的就跟其他孩子不一样。妈妈觉得有这个问题，妈妈当时还是有段时间很崩溃的，但是慢慢的也调整过来了。因为我们首先我们是不管孩子什么情况，我们是爱孩子的。医学啊这东西目前是攻克不了的，这孩子要终身干预，我们也基本上接受了这个事实了，让他去上到1年级，然后上着还是不行。因为上着他总是在课间的时候，他就喜欢撞头，回来之后情绪反正不怎么好。再说学也没学到什么东西，我感觉到往这个方法走的不行。当时我请了2个大学生，一个老师上午陪读，一个老师下午陪读，因为我确实还是蛮忙的，有时不能全身心的照顾。这一块后来花了1年时间，后来我就觉得。这个路不能走了。农场的就是说良心话，当时就是我们想着孩子以后有个地方待，比如说当时我们想的是几个家庭组织起来做一个小型的社区，就大家情怀差不多、理念差不多的时候，几个家长抱团儿起来做一个小型的社区，比如说孩子在这里面。比如一人住一家，一人住个地方，然后请2个老师来帮他带着孩子。比如说这一家有事，比如说这个家长有事，那我们就替你带一下孩子。那一家有事，就是轮流来把这个事情进行。好像乐土是吧？这个地方叫乐头乐园，就希望这个地方很快乐嘛。这个地方孩子在这里面生长很快乐。这个地方。浩洋在这儿生活了1年时间，其实还是不错的。但是因为这个地方始终有点，如果来的孩子比较少的话，就比如说像共同的，就是说有些家长，比如说那些孩子，他跟浩洋同龄的，他不接受你这种想法不一样的、理念不同的，就来的人就比较少。那么后来就想着，孩子还是不能在这儿晃。还是要到城市里面去。如果这里面人多的话还可以，要人少的话，就他一个人还是蛮孤单的。因为他他12岁，是吧？他也不能说光给他喂鸡啊，光给他出土啊这一块的，他还是个孩子。后面的就太远大了，那是有理想性的了。比如说以后，说的不好听的话，我们老了，我们老了，我们死了之后怎么办嘞？那孩子的一个地方嘛，他这个孩子终身的一个批复，
对不对？那么这一块呢，是不是新的家长进了，他有年轻的家长，他就把我们的这个棒接了，在经过我们的考察，他对这孩子这一块确实挺好的，各方面他能胜任这个领导的这个职位的话，他们就跟着走了嘛，这就是我们的想法。但是这个东西实现起来太难。现在我让他目前空着有合适的机会，有这种机缘走在一起的家长，只要6个家长就可以抱团来把这个事情继续的往下推了。这个事情我还是保留了，还上个4、5年学吧，上到差不多有18、19岁的时候，然后我就或者在这种院子里面，或者在其他的院子里面，他也要搞一种模式出来。但是成不成功，我现在心里还没谱。目前因为家里面像我们这种家里，你必须要挣钱嘛，是吧？这一块儿，你还是孩子要放个地方，然后上午送，下午接，在这空档时间我处理工地上的一些事情啊，这一块儿的，你必须要操学嘛，要不吃什么嘛，对不对啊？是吧？如果真的足够的钱呢，再来弄这个，再看这个理想能不能实现。对，我现在是，比如说天津的，包括北京的，他们那些大龄的孩子搞夏令营啊，都过来，比如说在这儿体验生活的，他们也过来。过来之后有些碰撞嘛，看有什么好的想法、好的团队能引进过来，那么就采取新的合作嘛。我们觉得这个全国能是必挖一家亲是最好的。就说在天津的家庭和贵阳的天津、湖北的家庭，就说能在一起，就像亲人一样，那多好啊，是吧？如果你把时间，你没有事业的话，你到时候也没多少钱。这个孩子，他往后面社会虽然他给予的虽然社会现在很好了，但是他给予的东西，是吧？还是要少一些。我是这意思，这样的。我是边干预这一块的，或者在学校能想到的办法都在想，边干预边挣钱，2条路都同时走。我是说良心话，我觉得还是要乐观。虽然有这个孩子，我们觉得还是因为这个人生还是要走嘛。你悲观也是过一天，你乐观还不会乐观过一天，是吧？我觉得现在我的脾气会越来越小了，就是对人的宽容就是越来越那个一点样的。未来的话，社会上面人能对这个自闭症能普及，就是大家都认识有这么一群孩子，就是这种孩子他在外面大叫啊，他就是说一些异乎常人的这些行为啊，就说能宽容对待他一下。目前呢，我们的打算，我们现在有点想要个老二，但是呢，我们心里也比较担心会不会又是这种情况，这是我们最担心的，其他的担心的要少一点。这是最担心的东西。